次放胆来挑战，由我星星，由我小辣椒，由我凯蒂强势回归，重出江湖。我喜欢挑战新的事物，勤奋不懈就是我的信念。今天不跳舞，不唱歌，不打游戏，我们要用运动家的精神来完成这一次放胆来挑战的每一项任务。依照我的聪明才智，除了我怕萤火虫以外，相信你们绝对不会陷害我的吧。现在我们要签一个活动的规章，因为内容里面有包含恐怖、惊吓，应慎重考量自身的身体状况，患有气喘、心脏病、心血管疾病或精神疾病病史，太夸张了吧。我签下去了，大家一定要记得来哦，要一起来帮我加油解密。4月25号晚上8点，请锁定136-7756，放胆来挑战，放胆来挑战，绝不容你错过。